机舱内冒出阵阵白烟，旅客惊讶大叫，还有人被呛到咳嗽。旅客一阵慌乱，有人伸手要关闭空调出风口，也有人不停扇风，但浓烟就是不散。空姐急忙发毛巾给大家遮住口鼻。这架远东航空班机5号从桃园飞往新系，降落之后，机舱内突然冒出浓烟。一定会担心，就是自己坐的飞机会不会也会发生这种事情这样子。今天刚好要飞太原，然后搭的是远东航空的班机，对，所以刚刚看到这一则新闻，心里有一点怕怕的。民众刚好就是要搭远航，心里觉得怕怕的。远东航空则是发声明表示，因为机械的因素，空调系统吸入溢漏的液压油出现短暂烟雾，再次致上最深的歉意。但这已经不是远航第一次出包。上个月13号，桃园飞长滩岛降落之后，滑行偏移跑道，机轮直接滑入草地上。今年大年初2，桃园飞秋田的班机因为讯号异常宣布停飞，149名旅客春节旅游全部泡汤。2017年10月，甚至发生2架飞机擦撞，造成国内航班大乱，而且过去大大小小问题不断。飞机老旧跟维修是一样道理啊，就是维修如果不确实，就有可能造成机械故障啊。前远航机师回应，机型老旧和维修不确实是远航常出包的最主要原因。除了打乱旅客的行程，乘客对远航的信心更是大打折扣。记者陈玄白、王一仲台北报道。